来了，漂亮。今天我们开车路过，又发现一个非常不错的一个好地方，环境没得说啊，边上都有这种水花生啊，非常的漂亮啊。我们到里面再看一下。你看，全是这种种庄区啊，非常适合玩传统钓啊。而且这种种庄里面应该是比较藏鱼的啊。我们今天就在这边打几个窝子试一下啊，看一下今天这边的鱼情怎么样。这个窝子我们就打到这里啊，对照对面的参照物啊。这个窝子我们就贴着草头打啊，草头一般比较藏鱼啊。我们就现在这边打2个窝子啊，等有口我们再过来补窝子啊，先休息一下。现在我们开始下竿试一下啊。今天线组还是选一个0.8的通线，5号的海西朝天钩，14米的长竿，还是先挂蚯蚓来钓啊。有口，顶漂，哎，还可以，不小。开竿第1条有个2两多，还不错啊。顶漂，哎，上货，漂亮，小板子啊。看到你钓了的，5条，5条钓的。看这个小板子怎么样？漂亮啊，这个皮毛。来顶漂，漂亮。下去秒接啊，还不错啊。哎，有动作，水口。底下还是脏啊，放口，来了，漂亮，连续的顿口啊。又是一个金黄色的小板子，漂亮。来了，漂亮。又是个板子啊，漂亮。看看这个金黄色的板子怎么样？漂亮啊！好了，我们收竿了啊。现在温度越来越高，小鱼闹得也比较严重啊，我们就不钓了啊。今天这边点子鱼头还可以啊，皮毛也是非常的漂亮啊。我们待会去给大家看一下鱼货啊。好了，兄弟们啊，给大家看一下今天的鱼货啊。今天这边鱼口还可以啊，
就是水底下太脏了，但是手上来的鲫鱼个头啊还是非常不错的啊，皮毛也是非常的漂亮啊。好了，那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视频的记得给个关注和点赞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